福建特色茶油蒸蛋，应用味酥、味跳、味米和这个蛋要蒸来吃。首先碗中打入三个正宗的土鸡蛋，用筷子打散，再准备这种永春老品牌羊皮伞，红色的是大人吃的，黄色的是小孩吃的，它一点都不苦，有一股朱古力的香味。倒入一点五倍的温水里，味酥、味跳、味丢这个羊皮伞非常的优味，再倒入一大勺茶籽油搅拌均匀，也可以炖排骨、炖鸭肉或者直接泡水喝。把它倒入碗里，盖上保鲜膜，放入蒸锅里，水开中火蒸15分钟，这样具有福建特色的茶油蒸鸡蛋就做好了。撒一些葱花，倒入一勺生抽，鸡蛋滑滑嫩嫩，又香又好吃，暖心又暖胃，胃不好的朋友收藏了。